赤红，三年不见，想不到海盗王的体魄还是如此动人。蓉儿呢？你放心，我将这位花容小姐关在牢里，好吃好喝伺候着，只要你乖乖听话，她不会有事的。你想如何？ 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我偏不让花荣与你一起。给我休了他！绝无可能。那便是让我亲自动手了。 从现在开始，你与花荣就两清了。从此以后，你的人、你的心都是我的。他会牢牢地将你拴在我身边。好心提醒你一句，如果你敢毁了他，花荣便会陪葬。我就喜欢你这种硬汉精神，像一只桀骜不驯的雄鹰，让人忍不住想要驯服。 如果你……能与你成亲的人只有我，我会给你一个终身难忘的完美婚礼。很好。陈尚城，你怎么知道是我啊？这独一无二的触感，为夫还怎会不知？